講啦。十郎夫，千年千十八，君才20有餘，待得壯實之秋又有8歲，待8年之後，然後便說高門以求，從盡得亦未為難。是便捨棄人事，剪髮披肩，息息之緣，一小玉妻，十郎仲有仰面還鄉之日，斷無另配婦兒之事呀。係呢，故人崔氏懷不世之財，難求三餐之飽。下兄風波未露，家有老母在堂，求小玉妻連愛屋及烏，對佢哋時家關照。我知啦。君如，你嚟，待愚兄奉上一杯餞行酒。大丈夫守節義，藏一生嘅基業。你要記緊呢句話字號啊，君如。今日君向蕭霜，我向秦，不知重逢何日，但願皇天庇佑，盼你早日安返京都啊！當然嘅，因為時候不早，人嚟大不。長城上征途，
唔好錄啫嚇。你千祈唔好向佢泄露我哋嘅寒酸光景。須知道斯人落下，佢尚有枯木嘅螢火，我只為太公70，此壽文王爺拜，我身中窮酸大致上懷。應公，只為太尉招賢，將鐵命派，我呢個白髮餘生上獄家。無依夜大肺苦難拖，煙味係。大爺，你嘅才智堪人敬啊！咩嗱？區區之數也足夠你自裝自用啦！面會嫂嫂，我都知道你長恨難，我都知道你日子艱難，只要我剩低一口氣，我都想報一次嘅轉運嚟報答嫂嫂你3年嘅恩惠。嫂嫂，你呢10路終有復合之時嘅，總之我生又保佑你，我死又保佑你，嫂嫂。嫂嫂，我教退了。
亂勾欄，御前公制傳書間咩？説到十郎怨憤自行間，從來文字易超遊，我可以捕滅豺狼謀。我明公制將你憶來往書下，一概收下，豈料他怨恨在心，仍著詩句詩云：日日醉涼州，笙歌卒未休，感恩知有地，不想望京樓。這不想望京樓之句，分明是怨恨老夫。我亦可無滅財謀反，我將他調回京，不許歸家，先來拜府，以便乘機要挾，哪怕好事不成啊！世上雖穩定，為夏兄但是利益生平自交，命他兩人代作兵人，省回老夫一番嘅口舌。靜雅士，出林猛虎歸山兒，一望蛟龍，逐狼難。
運明兄，縱然不肯代為莫把苦威重再犯啊！冇事。太尉爺爺，你有幾位兒女啊？老夫有5個女兒，燕青係最細嘅。可是待字閨中4個女兒經已出嫁。與夫婿感情可好啊？哦，倒也恩愛啊！老太尉，我有4位妹子待字閨中，若與你4位夫婿欲成可事，欲成可事點啊？這乜嘢啊？針唔到肉你就唔知痛，針一到肉，你只見氣眼啊！好嘢！點啊？頂得住？係無寸得愁燒肉，笑生吹燕。莫欺枕邊情，你話我魂在望鄉旁，不散韋少卿，散開！人嚟！將這老頭兒抬到後花園草草殮葬。韋少卿，坐。十郎過府議事，有誰人敢提起老頭兒死訊者，定斬不要。小兄，好拉，老侯，我叫你揾一支上好嘅紫玉釵俾燕晶小姐出國之用，乜你咁耐先至揾嚟㗎？究竟釵價幾何啊？差主索價9萬貫啊！情來一看。哦，小燕穿花精工雕細，果然是一支上好嘅紫玉釵。老侯啊，此釵主究是何人？因何將他變賣於一旦呢？大人，差主原是洛陽貴胄，
所謂貴人兒女失機樂接，又何必張揚盛事以添心殘呢？老侯，此差來歷不明，焉值清錢9萬？老夫不要，拿去！大人，唉，我素未斑白，因為月勢太深，只想顧人體面啫。此差原是霍小玉上頭之物，如非淪落，又點會掂埋此差啊？此差乃是霍小玉上頭之物啊！好，老侯此差，老夫就照價收下。小姐有啲零碎首飾，急待修理，待西軒待茶修理完畢，再來領賞。知道。回鄉帶老侯到西軒去。展開，少爺，嚟，你將此差拿回家中，等陣十郎過府敘事，你就叫你妻扮作包四娘之姐包三娘前來獻出此差，就算霍小玉另有新人，故意將差變賣，依計行事。知道。請坐。恩師啊，將我遠在邊塞3年，時有歸家之感，蒙恩師情重，調我移參萬門，但係因何又聲明不許歸家，令我長壽批離之慘呢？十郎，你係我最得意嘅門生，我嘅家亦即係你嘅家啫，所以我早已派人到隴西迎接靈壽堂到來我府居住，相信早已啟定揚帆啊！他兄一別3年，猶幸孤人無恙。係咧，尹明兄佢一生落拓，別後境況如何？是否仲係一般平淡啊？尹明兄佢點啊？好到今時今日，佢似一世貧酸嘅氣魄，以後都唔使人照顧佢茶飯3餐啦。係咁就謝天謝地啦。太尉爺爺在上，老婆子後。
珠釵，今有現成嘅珠釵獻上。拿來一看。哎，十郎，你嚟，快過嚟幫老夫幫眼啊！好啊，好啊。昔日十差時此差曾耀眼，差頭玉煙光又燦，上花宜春喜自涵，差上紅絨又美蘭，燈下雲霄淚意闌啊！一回巴門一回京，追問來源一怠慢啊！賣差婆婆，你幾時承包？可有姊妹？包家一共7姊妹，我排行第3啦。可曾認識包四娘？哦，四娘係我嘅親姊妹，佢專營風雨圈詼諧善作媒㗎。包三娘，看你衣着打扮，不似是辭差之人，是否從霍府賺取紫釵，轉賣於東朝權貴呀？大人，實不相瞞同你講啦，呢支釵係我四妹求我代佢賣嘅，因為霍小玉無才招嫁，嫁咗個丈夫，一去3年都並無音訊。上個月啫嘛，又係我四妹為媒同我另尋僱主，再嫁之後，才有變賣此要釵還㗎。唔係啊，高嗰頭，唔知小玉，你好狠心啊你！17人從結倉威，贈差人以前去，歸遲一意，只恨令人盼。8千里路夢笑笑，巴陵橋畔柳絲絲，方見夢中人，朝夕迎龍灣。見買差人啊，差未斷時情已斷，未溫前夢境殘。單居巢空，現去靜空涼，好比流水落花。你求其喊幾句就算啦。聽韋少卿講，你同霍小玉從十差到認識，共住1晚。一者容易夫妻就不是微權，二者嘛，所謂無水嘅鴛鴦，你哋兩個不過係匆匆1晚啫。恩師啊，縱使是一夜恩情容易逝，但係霍小玉佢為咗一夜恩情，捱咗3年相思之苦，真係吹腸折腹。我知佢所以狠心別嫁，都係無非為咗跳出呢個離恨關。哎呀，十郎，大丈夫又何患無妻呢？嗱，你大可以將此釵改聘小女。韋少卿佢願作兵人，所謂
知己濃情，相信你都不敢怠慢啊！為兄你願作媒人，兄一至此寒之勢，我哋同為歲寒三幼，估唔到你竟然講出呢啲薄情嘅説話。兄啊，兄，好在尹文兄佢唔喺度。如果尹明兄喺度，你一定受佢大義責難啊！今日知差虧負你呢個堂管客，又不是謀陵司馬，苦難啊！賒人債不還痛斷腸，你欠我嘅恩，欲還須當排年難呢。玉帝東錯，龍鳳揀千斤重擔，怎承擔？呢頂鳳毛紗難為難故有英烈，總推難。莫道痴心便可無忌憚，太尉權威係師生琴師有劍，應揮斬那望兄你換過新葉，帶淚他。終將要擒碎新意，才足難啊！十六三軍近前探，口將自差風一拍，見對負義狠心好咩眼。君如，你又使乜用吞差嚟嚇老夫啊？其實你早有反叛之心。你係唔係娶咗我個女兒，份屬姻親，你就難於作反啊！真是啊！婚姻事小，明節事大，你不能妄加之罪，限我受國法摧殘啊！十六。你睜開雙眼，睇下呢首詩係邊個寫嘅？衝冠路離去暗藏關，秦鏡高原寒插嘅膽，烏嚟路尾，你纖身難，你不想無邊頭，從煙頭半反。作反可以株連九族，可憐
我親，我個娘親經已都係殘年70，兩鬢俱斑啊！要命啊！哼，一不是親，二不是戚，我為何要包庇下？空嘆無心野下無端和，方信落網歸鴻大鐵欄。結如我卡見燭花紅，百敗哀哀靠我歡閒十落起啦！唉，好啦，十落啦，以後你就住在太尉府嘅花樓別館。嗱，燕京正在花樓等你，你哋兩人分熟未分，你就去見下佢啦，不要令佢倚留長盼啊！師啊，你又何必強我以兩行珠淚？重磅那粉謝花家。唉，十王你冇講咁多啦，梅香帶五姑爺到花樓去。去啦，去啦，係。好，阿老侯啊，快拜見利益五姑爺。拜見五姑爺。人來取清錢9萬，另上3錢。多謝。紫釵已經買去啦，因為盧太尉五女燕晶小姐將行出國，所以高價擺下紫釵作上計之用啊！原來獻差協主一樣係作上頭之用啫。侯伯伯，你是否見過新姑爺？見過，新姑爺就是參軍利益。世上同名姓者多，五三，我哋走。侯伯伯，問太尉五女經來而多年，你真係見過新姑爺？見過，係生得潘安眉目、鬆肉嘅身材，係細欠聽丫鬟大姐講啊，話新姑爺原是隴西客，身從塞外歸啊！今日故友重逢，我想咗好耐㗎啦，我就要同你去慈恩寺賞花遊覽啊！我哋走啦，且慢。韋少卿，方才你也曾聽到老夫下令，我家女婿未經允許，不准擅自
出門下呀？係因師啊，小我知己3日，未及弟之時，失意長安，得此恩子願上禪師關照，我算是獨垂青眼啊！恩師啊！今日故有得志，若不把神恩拜謝，恐怕朝野街頭巷尾，短論長談。即咁啦！好好啊，好似sau兒過來，你都慈恩寺為偉大人定下賞花嘅筵席，有啲教委換。稍時離家姑爺賞花之時，你手持白挺，步步跟隨。若有人敢提起霍小玉3字者，亂棒打死。可憐身作臭龍煙，為將之肉偷偷弄走色空山頭，世間情虛意換。有施主到來，你哋小心伺候。
乃今日為父穩定下，請新科李狀元冠上牡丹，案頭入金花為記，請施主到南軒方便。哦，哪一個新貴嚟也參軍？乃當今盧太尉之第五女婿，他是何等樣人？他嘛，佢狀元出身，才華蓋世，可惜啊！可惜什麼？出家人不理是非，阿彌陀佛。驚啊！可惜師德有虧啊！何謂師德有虧？令參軍入罪勞苦，棄卻前妻。可憐霍少玉一病前滅，長安稍為相識者，共憤利益之薄幸，同感小玉是多情負義無情，始亂終棄，此乃世間上第一作孽之人，難何不將那負心人一劍刺死？哎呀，幫我！這豈不是令霍小玉今生絕望嗎？情情愛愛，冤冤孽孽，公説得有理，婆説得有理，管他即心嘛！世間兒女多恩怨，誰非誰是怎分明？難得在奏上名花，莫被他人順路搬向南軒，待老夫賞完牡丹，giải難撐遠。有施主到來，你哋命中擊鼓。
你因何牽顧啊？我家小姐為家為情，昔日9萬戶，歡欣3萬，國母3萬，子女又3萬，可下我家小姐死無同歸。小姑娘，佛門布施帶誠心人盈餘嘅千記，你家無積聚面帶病容，還是臨回養命吧。宗師，黃金山中白首難骸，才子負心皆人薄命，城池區區有何足惜？除咗求仙求佛，我仲求得邊個為我代抱？天下無心人，殺之不盡啊！世間難得情中勝，多謝風流薄幸，為名聲。有個國家小玉，如木將珠形噴山梁壁托浮萍，還陀爺怨婦，若與佢相同命，試問傷心誰重與誰輕？體無靈藥替你療心病，或可為你重牽舊車成。小姑娘，